哈利波特这本书现在很火的，里面有很多的魔法，当然小孩都爱看。魔法？是啊，你现在买全套的七本还可以优惠哦。我是想找一本能够教别人怎么告别单身的书，有吗？恐怕没有。啊，没关系，那就哈利波特吧。教人魔法。怎么不接电话呀？不好意思啊，对不起啊，没事。我在哪见过你？在哪里？小伙子，你跑什么呀？别跑啊！喂，管员。哎呀，我这不正帮你想办法呢吗？我都看了一上午穿越的小说了，这里都特别不靠谱。哎呦，不是说让你什么断胳膊断腿吧，要不然就是什么挖个树洞跳进去吧。哎呀，我看你实在不行啊，你就找找什么魔戒呀，什么地底挖出来个什么月光宝盒什么的。好了，你别跟我开玩笑了。我现在都愁死了。你在哪儿呢？我现在在医院啊。啊？你可别想不开啊，我的朋友。我才没那么无聊呢。好吧，那一会儿咱们在阳光哥那儿见吧。我跟你说啊，我可是现在这个世界上唯一一个知道你的秘密的人。你要不请我吃几顿好的，我可给精神病院打电话，让他们把你收了啊。好了，拜拜，拜拜。哎，阳光哥，哎呀，谢天谢地，幸好不是顾客。哎，你这话说的，生意好了也不用这么说吧？不是，就是，这不往外轰我们吗？不就赊过几次账吗？哪敢轰你们呢？快快快，快进来帮我忙，等会儿我给你们做。独一无二的披萨怎么样？哎呀，每人做一个总行了吧？双份量。行，我今儿豁出去了，快快快！你说是谁出的馊主意啊？非要来这儿碰头？你说呢？一个笨蛋呗。不是你吗？哎。你的穿越大计计划的怎么样了？啊，别提了，从昨天到现在，只有两个字：失败。你就没有想过求救外援我吗？你呀，好啊，那你倒是说一说，你有什么了解？我先问你，你靠什么回来的？一个医生，不过是一个神仙医生。那你找他了吗？我找了，找他一天了。他就这么一招手，你就回来了，就这么神奇？不是，是有一个愿望沙漏，如果沙漏里的沙子漏完了，我就可以回来。我好像记得
我穿越前好像用力过猛，沙豆掉在地上碎了。你人生就像饭桌一样。什么？除了悲剧就是餐具啊。哎，这样，我帮你分析分析啊。你看，你是从未来穿越回来的，你首先要找到那个神仙医生，对吧？对。那么，也就是说，现在那个愿望沙漏没有碎，你说对不对？对。可是，我回来以后就没有看到他了，说明他不在这里。你怎么那么肯定啊？没准你每天都跟他擦肩而过的，只不过你没留意罢了。哎，不好意思啊。对不起啊。没事。我在哪见过你？欢迎光临，请这边坐。哎，我们经常路过这儿，怎么没发现这家店啊？你没注意吧？哎，二位，快快里边坐，请坐。听见那几个说的没啊？二位天天来这儿也没发现。你看看这个。那我问你啊，你有没有觉得，有的人看着特别面熟，但是你又根本不认识他？还有就是有的地方，你感觉好像来过似的，但是你从来没来过这儿。有啊，对吧？在梦里经常梦见过。我是来跟你探讨生活中这些不可思议的事儿的，不是让你来解密的。好了好了，我知道。所以要是你的话，你会怎么做？我会用大海捞针式的方法找他，哪怕只有一丝希望，我也会找的。如果实在没有找到，我也不后悔，至少我找了。好，时间不多了，我们说干就干吧。老板，不干了。点个不干了。哎呀，对不起对不起。哎，怎么又不干了？快点快点。我们这是去哪儿啊？广场。广场？为什么要去广场？因为那点又快又便宜。啊？说什么？你不是说找到沙漏就能找到神仙医生吗？对啊对啊，你不会忘了神仙医生长什么样吧？啊，把它画下来。没错，走。哎，出租车出租车。走。师傅，我们去广场，快点。这里都是卖画的，我找他们聊一聊吧。哎，等等。嗯，我知道你心急，那咱们怎么着也得观察他们一下吧，以免出差错。好，你看吧。这个一看就是大学生，没经验。这个呢，都三四十岁了还在广场画画，估计够呛。怎么那么多话，挑三拣四，没人了就剩一个大叔了。我就要说这个人呢，一看就是退休的艺术家，来广场画画散心的，靠谱。好吧，那就他吧。喂，大叔，拜托你好不好，我跟你讲了这么久了，你怎么就画成这样？这是什么？现在等一等，带回去你很喜欢。袁，这就是你说的大艺术家。人家是漫画艺术家。嗯。这画的也太好了吧，太像了。这得要多少钱呀？嗨，管元哥是我们的风云学长，能帮上你们我已经很高兴了。
这样吧，我还有课，我先走了。哎，谢谢啊。不客气，拜拜。拜拜。你还挺会收买人的，你是不是答应人家让人家当群众演员了？哎，我看看这画，没准这人我认识的。你认识啊？也没什么特别的嘛。我以为他有魔力，能跟其他人长得不一样呢。好了，我们现在有这画像了，该怎么办啊？去哪儿问呀？我有办法了。哎，对不起，小姐，你好，你看过这个人吗？哎，小姐，打扰一下，你认识这个人吗？不认识。见过吗？没见过。你看你这想的什么办法？问了半天一点眉目都没有，没有一个说认识。发吧，把这些发完了，没准奇迹就出现了。抓紧时间，来。一直都在靠奇迹的我，这个人你认识吗？才发现，奇迹原来离自己那么远。如果你有一次重来的机会，你会回哪？我这个人比较懒，以前走过的路，我就不会再回头。那样比较累嘛。哎，我要是有机会穿越回去的话，我肯定买起彩票，或者买点股票啊、房产什么的，要不然想得美啊！继续工作吧。哎，小姐你好，见过这个人吗？这个人你见过吗？小姐你好，你见过这个人吗？你会不会把这人长相记错了？怎么可能？或者你不是这家医院？他在我脑海里的印象比照相机还清楚，不会记错。哎，好吧，你说的都是对的。照相机？哎，我们应该去找贺喜啊。他现在在大学当义工呢，那跟这个有什么关系啊？他说这次的学生很特别，全是一群医学界的人。我们大家到这里来，并不是要攻克什么医学上的难关，也不是研究什么疑难的问题，但是大家要打起12分的精神来。这次如果再让医成把第一名拿去，我们还有什么脸面在医学界里混呢？这张照片是谁拍的？看看怎么样，从构图到色彩都是抄袭。小贺老师你看呢？拍得不好，不好。好了，我今天就不追究拍这张照片的人了，大伙儿一定要注意，不许有类似的事情再发生。小贺老师，还是请你来给大家讲课吧。你确定是这儿吗？没人呀。关机了。关机了。嗯。奇怪了，这边医生有那么可怕？反正他说这儿的医生动不动就手术，把人什么肠子、肚子什么筋都拉出来，然后再给他缝上。你别瞎扯。你说的是医生吗？说的是杀猪的吗？反正我跟你说，我特别怕医生。有一次我从楼梯上摔下来，然后血流不止，
在家怎么着也止不住，让我妈带我去医院了。看她医生好了，见着白大褂比见着我都亲。谁说的？哎，爷爷您好，我们是贺喜的同学，请问一下，您见过这个人吗？爷爷，贺喜的同学，帮我把箱子搬进来。啊？什么？你说我什么也没说，跑这当苦力来了。贺喜这小子也不知道干嘛去了。对啊，他跑哪儿去了？我有这功夫，我把全市医院的通告栏我都贴满了，说不定人现在都给我打电话了。喂，贺喜，你干嘛呢？我现在和美女吃饭呢。什么和美女吃饭？啊？他说他和一群美女吃饭呢。什么呀？喂。你说什么呢？信号不好。真的，我现在没空，我正要打给你啊。什么的？你们怎么来了？我吃饭还挺快的哈。你欠揍吧你！你完蛋了！我要告诉乔乔，我一定要打电话告诉他。哎，我错了，我错了，我洗照片去了，我这得贴一宿呢。哎呀，累死我了。好，来，我帮你。我觉得这些照片拍的还不错啊，跟我比起来还差点。你还记得以前吗？你老把我相机偷偷拿回去，去大街上拍那些美女，拍完照片套人家电话。你说说你，我还记得那些照片啊，你给人家，人家都不要。我的照片你是看了，可你的照片可从来没给我看过。东梁，我记得你在学校经常拍一些东西，你拍的是什么呀？总是藏着掖着的。我哪有啊？继续上一节课的内容，我们上一节课呢讲到需要注意的第四点，寻找时要注意同位语、特殊标点，比如分号、分号前后两句话的逻辑关系，不是形式上的并列，就是语义上的并列，也就是说这两句话的意思相同。我相机里永远的主题都是小莫，有青春飞扬的他，有娇憨迷人的他，有难过失意的他，有什么现在跟我没有关系了。你笑什么？你知道东梁拍的是什么？我当然知道了，你以为都像你这么傻？那你告诉我呗，我特别想知道。好了，你别问了，再问你想贴到明天。哎呦哎呦哎呦，贺喜同志，这张照片一看就是抄袭大师的作品，无论从构图还是曝光，真的，你跟那个医生说的一模一样。哎，来了，我来了。这人怎么那么眼熟啊？我好像在哪儿见过。是他，你在哪儿拍的、啊、这张照片？哦，这是我带他们出去拍照片时候拍的，都是路人，我也是看着他眼熟我才拍的他。你认识他吗？我认识，我那天在书店撞到他了，这是不是那个医生？对呀、啊，他就是沈谦医生。走吧，给你，快点快点快！哎，怎么回事啊？这活还没干完呢。我们现在去那个书店，看那个医生有没有来过。可是书店每天有那么多人呢，他们哪能记得住啊？你知道他买什么了吗？他买了全套的《哈利波特》，我相信，今天绝对不会有第二个人。像他这么大年纪买了全套的《哈利波特》了，我们问问那个营业员就知道了。快点！有人吗？
哎，好了，别敲了，人家营业时间到晚上9点结束，早去关门了。好不容易有点线索，怎么能让他断了呢？有人吗？哎，我们有急事儿，有人吗？有人吗？算了算了，就算这会真有人出来，也未必知道神仙医生的下落，他总是行踪不定的。看来，只有等他找我们，我们根本就找不到他。我就不信了，我肯定不止一次见过他。咱们身边人肯定都见过，只不过没在意罢了。你上次穿越回来见过他没有？没有，这就对了。你看，我给你分析一下啊，我们都能见到他。他就在我们的身边，因为他特别好奇你身边发生的一切，最主要的是你是整个事情的关键，对不对？好像说的有道理。走吧，别犹豫了，快走，快快快！可是我们都已经找了一天了，都这个节骨眼上了，你怎么能放弃呢？咱们已经有线索了，我们可以让贺喜他们帮咱们一起找，把照片给他们一看，这样不就能认出来了吗？我相信明天肯定能找到。这件事我不想让他们知道，特别是小林。你怎么这么傻呀？你不会说那人是你叔叔吗？你说瞎话真是张口就来。好吧，走。哎，半打啤酒。这边呢。
走了这么多圈，头好晕啊。我刚才喝醉了吧？觉得有两个人看得好眼熟啊。是吗？是这两个吗？怎么这样啊？我是贺喜，乔乔。是我们两个。贺喜，你怎么来了？你不是说你有事的吗？有事就不能来了，要不然怎么做你兄弟啊？你怎么喝这么多酒啊？贺喜，乔乔，真是太够意思了。还有我呢，明天啊，我要顶着黑眼圈去上班了。本来你就有黑眼圈，你怕什么呀？讨厌！我来了。小莫，哎，一二三四五，咱五个人走吧，接着喝吧，还喝呀？走吧。这样吧，我请客吧。行，那我们换个地儿，走吧。啊，走。你看他喝的，走，快点儿。我怕我没有机会跟你说一声再见，因为也许就再也见不到你。明天我要离开熟悉的地方，和你要分离，我眼泪就掉下去。好像很眼熟啊。哎，这人我好像哪儿见过，我好像哪里见过这人。他居然是你失散的叔叔啊。可是你长得一点也不像他呀。哎呦，儿子都像妈很正常，这有什么好奇怪的？叔叔嘛。所以我长得这么矮，原来跟我妈有关系啊！上哪儿去了你？哎，乔乔，以后咱俩是男孩就不像我了。冬凉，我们大家都已经记住了，你说吧，下一步该怎么办？嗯，是啊，要不分头去找。好，那就分头去找吧。明天一早，大家各自好好找一找。我和管员会去书店，如果有什么情况的话，我们随时电话联系吧。好。哎，小姐。哎，哪儿啊？来人吗？啊，我们是来找人的。找人？哎，等一下，你有没有见过这个人呢？不认识啊，这人没见过。他没有来过吗？你再仔细看一下好不好？记得了，店里面那么多人呢，记得了。哎呀，我来说。这照片上这男的，前几天有没有来咱们这书店买了一个全套的《哈利波特》？你有印象吗？啊，对对对，有这么一个人，就是他。哎，我们这儿啊，买全套的《哈利波特》还优惠呢。啊？对啊。我们先不管书了。啊。他经常来吗？没有，以前没见过他。不是，他买了全套的《哈利波特》，好几百块钱呢。咱们这儿就没办什么会员卡，上面没有什么联系方式吗？对啊，这顾客愿意办就办，不愿意我们也不能强迫他。这人对你们很重要吗？嗯，他真的很重要。哎，那小姐，麻烦您了。你要是见到他的话，我留一个电话，你打电话给我好不好？那行，那你先留个电话吧。如果那位先生要是再来的话，我就打电话给你。好的。小姐，你看这事儿是这样的，等会儿，这照片上这个人是他叔叔，他们俩从小到大，不是从小到大，就是他把他从小到大就是抚养起来，他们俩感情特别好，突然间找不到了，好几天没吃饭，着急，然后呢特别着急，你看他的
什么情况？啊，那行，那这事就包在我身上了。谢谢。如果他要是来我们店里的话，我一定通知你们。谢谢谢谢谢谢，你太善解人意了。没事没事，那这个哈利波特你们还要不要？不用了，不用了。对，那这件事拜托了。那好，你记得打电话给我。一定打电话给你们。谢谢谢谢，这个别弄丢了。好的，给我们打电话啊。对，打电话给我。谢谢。那走啊。谢谢。别忘了。不会忘。你记得打电话给我。哎，慢走。拜拜。知道了。喂。好，我知道了。没事。车到山前必有路。我们的人生就是个沙漏，时间就跟沙子一样，在一点一点流走。你的意思是？我是说我们已经没有时间了。我在讲，实在不行的话。我也把一切告诉小你。告诉他什么？告诉他你是穿越回来的，还是你回不去了？这些都已经不重要了。我要告诉他，他不能和田老师结婚。你要向小木表白？不是这样的，管渊，我不能告诉你婚礼当天发生了什么。如果告诉你的话，事情就会改变。如果改变了，我连方向都找不着。不知道你脑子里想的。先走吧，让我好好静一静。小木，你有时间吗？我想和你聊聊。我也正好有事想跟你说，那一会儿见。拜拜。拜拜。东梁，你怎么有事儿
就来海边发呆啊？嗯？你今儿怎么不反驳了？反正我在你眼里还是和小时候一样，一点改变都没有，连习惯也改不了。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我你这么严肃干嘛？你又骗我，真是的。我是你叫我来的，要不你先说吧。小莫，如果有一天你知道你接下来走的路，你所经历的事情全部都是错的，你还会继续坚持走下去吗？很多事情人生总是要去经历的。如果我选择一条错误道路继续走下去，肯定会有人说我傻。有成功的捷径为什么不用？有目标的旅行为什么不走？可是人生往往就是这样，过程总是比结果精彩。我还是希望能够按照自己的意愿，无论对或者错。可是万一有些事情无法挽回呢？万一这些事情一旦发生了，它会影响你的人生轨迹，你一生都会改变的。你到底想说什么呀？不是问我过去的事儿，就是问我将来的事儿。还有啊，你那个走散的叔叔，我怎么从来没有听你提起过他呀？你是不是有什么事情瞒着我？没有，只是你突然结婚了吗？一时间想起了很多事情，感慨一下罢了。当时想送你一件礼物啊，又怕别人误会，所以这么说是你的了。对啊，谢谢。觉得特别的突然，不过现在想起来还是很开心的，因为这枚戒指证明了我曾经的爱没有错。
心里有我的存在。